Thank you， 谢谢。我们请两位乐手起身，好不好？接受大家的掌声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Mona， 郑雅欣老师 ，Thank you。好，这一段呢，他们使用的就是波斯的传统乐器哦，打进 Daf， 他们能拍出很强烈的节奏，这也是一个异文化的音乐表现。好，那我们。